传统的这个和进步界区别？区别就是这样，就是因为传统武术它是用在生活里面的，它不能说，因为以前的人家在擂台上，它不是说我要跟你打擂，两个人在一起，而是说在生活中我们遇到了，比如我在这个距离跟你遇到了，那么按西方的节奏是怎么样的？后直拳就摆倒，我就倒了。但是如果是我是在传武的规则里，我近身是先这样的。啊、你现在起直拳、啊，被封住了、啊，被封住了，而且我攻击的是咽喉的这个点。大家好，老师从业中医男科30余年，帮助了数千名海内外华人朋友通过中药调理重回男性雄风。如果你也存在房事时间短、勃起无力、硬度差、中途疲软、肾虚、前列腺炎等问题，现在就加中医老师微信574-993-200，纯中药，一人一方，治根治本，帮助你持续坚挺20至40分钟，补肾壮阳，延时助勃，彻底告别快男软男。记住微信574-993-200。花了吧，你看现在你的手重，我的手轻，打完了啊。好，现在你的手再轻，打完了啊。就是这样，就是这样。所以推手也好，他神也好，接话发也好，他是在这个距离中起的这个手啊，就是远距离，不是远距离，不是说俩人在这儿比划半天，然后找机会这样去玩。传武不会，传武是就是在街上遇到了，你过来逼我，年轻人别逼我，你看，完了，啊，接着，完了，这个，知道了，知道吧？他是接着，他都不用去加速。啊，他都不用去加法，感觉到，所以说这个还是规则不一样，规则不一样。你比如说你说的那个裸脚，你觉得这个是，你看，到这儿，看到没有？通手了吧？肯定我不会给你3秒钟的时间的。是，知道吧？就这下，因为裸脚是建立在 MMA 或者柔术的规则底下，但是我不会给你这个规则。这就是传统跟现代搏击的区别。没有，这个规则不一样。规则不一样，他，因为你在我这个距离的话，你在我这个距离的话，你想勒我？没有，知道吧？知道吧？劲儿好大呀！这个劲儿不大，这个劲儿不大。你把手垂下来，你看，你把手自然放松，你都不用力，说不疼。你有感觉？你这边疼，这边不疼。我同样拿这个手，你现在把手拿过来，拉到我脖子上。这个穴位打开了。好好好。啊，这个穴位也得在不同的位置上来做。对。技术含量，它有它自己的一个空间。你现在让我们去打开，然后跟 MMA 跟自由搏击接轨，老实说，我们需要的。啊，还有训练的方法不一样，是的，目的不一样，是吧？但是所谓的短距离，对，就是短距离，因为在当麦大兵上遇到了，你现在有一个出拳出摆拳的机会。啊，你这个太快了。啊，我走到这儿，我走到这儿。我不打你，我不在这个位置，不在位置，连推带打，我要是防身，我不是说我一定要跟谁去打比赛，而是我在生活中的。好，谢谢。